基树丛美食博主，现在跟我一起来揭晓上次点赞最高的是哪个幸运儿吧！哇，这不是唐尼吗？5万，太离谱啦！嘿 Siri， 0到100随机数等于37。37。啥？猪膀胱鸡？这是什么菜呀？这不折磨人吗？带我走！别走啊，说不定它不难呢。把一整只鸡塞进猪的膀胱里，再用高汤进行低温烹饪。还是让我走吧！别走啊，说不定不用花钱呢。然后是黑松露，再来是鹅肝。哎，开个玩笑，先下个单。先来菜市场把鸡跟猪骨，还有要用到的蔬菜给买了，然后这些网上买的也全都到了。咦，这就是猪膀胱。我是真的觉得不错，这个好臭啊！是真的不错。把这玩意用白醋给它浸泡4小时，多来点，不然怕我待会晕倒在这儿。惨了，泡完发现买小了，这玩意居然也分尺寸，只能去买个新鲜的了。有没有卖猪膀胱？真的有啊，这个是不是很臭？不会，只能自己把它吹大了。哇，它这个真的吹得大哎。这也塞不进去鸡啊。找到一个好方法，别给我爆了！哇！终于可以了，然后先用猪骨跟鸡骨熬一锅高汤，把黑松露切片，黑胡椒盐腌一下鹅肝，再把黑松露塞到鸡皮里面，然后把鹅肝塞进去，用绳子给鸡绑紧，接着套到这个新鲜的猪膀胱里面，再用绳子绑紧，然后放到高汤里面给它炖煮1到2个小时。哇，还是有点臭。煮完把猪膀胱切开，好吃哎！再把鸡腿啥的都先切掉，然后取出鸡胸、鹅肝，最后淋上鹅肝酱跟黑松露。Black 松露 and chicken 肉 little。入口即化。下期抽谁？记得评论。老规矩，我们还是抽一个评论点的最高的白板的您嘞。